一家人或者一群朋友来到清迈短期旅行，如果说想入住这种有设计师风格的高端豪华泳池别墅，到底有没有啊？有的。今天呢，就想带你们来看一套我的朋友开的，也是一位非常久的老朋友啊。他现在呢在做这个民宿，也是一家非常正规的公司。那今天这套民宿呢，非常有特色，整个房子呢呈现出一个船形的造型。它的2个主卧呢，分别位于船头和船尾，其他3个卧室呢位于船舱的位置。哇，整个房子180度临湖而建，在船头的位置呢，还有一个70平方米的餐厅。等一下呢，就带你们进去看一下这个民宿呢。价格我们在最后再来谈，先带大家欣赏一下。那民宿里面它采用都是这种5星级的床品，而且里面都是真皮的沙发，本土设计师的软装，还有洗漱用品，还有24小时的中英泰3文的管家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一起进去看一下吧。这是别墅的外观，这边呢180度临湖，这是船头、船舱、船尾。这是母威小姐姐，她今天带我看一下，这是他们这边的员工，非常热情可爱。我刚转了一圈，我觉得我都快晕了，像迷宫一样的看。我们进来之后，正大门这里就是他们的主客厅，那非常的现代化，这些是真皮沙发。好，我刚转了一圈，真的是转得我有点晕乎的。它这个房子这里还可以上去到上面的主卧。我们先不来看这个上面，我们先去看船舱，我们最后再来到船尾的这个房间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船舱的位置。哇，是不是有点真的在那本来看，真的有点像那种在坐船的感觉啊，一个一个的这种房间，然后这个还有这种过道。好，第一个房间。对，然后它的中间位置是有3个这个卧室，非常的现代化，我很喜欢这种亮亮的这种很舒服的感觉。这边窗子拉开呢，就是他们外面的私人的小院子。好，我们去另外一个房间看一眼，这个衣柜也太大了，哇！好，我们看一下房间的卫生间的状况。好，进来之后，右边是洗漱间。然后加马桶间在这边。哦，我刚看到他们这个洗漱用品，你看全部是定制型的。艺人呢是我朋友他的公司，他们里面用的是一些本土的泰国的洗漱用品，然后印了自己公司的名字。边角落上是淋浴的地方。OK， 现在在船舱的位置，到第2个卧室。船舱位置一共是3个卧室，那它长得一样，所以我们就这样看一眼就好了。OK， 这种感觉好特别啊，是不是普通的这个房子都不长这样？对，一模一样。第3个卧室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去到船头的位置去。船头的位置刚刚看了，哇，那个风景非常好。但在船头之前，中间这里还有一个厨房。ที่นี่เป็นห้องครัวเนาะใช่ค่ะห้องครัวค่ะเราไปดูห้องครัวกันนะคะ。它厨房其实是有2个，这个是楼下的一个厨房，然后这边出去，这边出去啊，这边出来是后面的小院子。洗衣服可以晾晒在这里，你们看到吗？这里有一个这种像个小滑梯一样的这样的走廊，它通到哪里？一会儿再上去带你们看一下。这里呢还有一个通道上去，一会儿你们就知道这里去哪里。好，现在往船头的位置走。这里是最主要的船头的卧室。哇哦！好，进来之后这边是那个挂衣服的地方。这个浴室也太特别了吧，整个是这种玻璃透明的设计。洗漱的地方，这有一个非常大的浴缸。再往前走，马桶在这边是淋浴的。好，你看，就是我们睡觉的地方啊，就透明的玻璃可以看到人在这里洗澡。当然了，这里有这个窗帘拉起来就好了，这感觉非常好啊，非常透亮。
对，就是这种双人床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带你们去看一个很特别的地方。主卧这里打开，我们这里一出去，就是2个小泳池。啊，这个很特别。刚上来看，它的泳池是分了2个，一个、2个这样子的。好，转过来看，这里就是刚刚我们从那个厨房这里出来的地方。这里是一个室内的，是一个咱们别墅里面的一个公用的小花园区。好，这个地方真的是180度临湖，风景非常的美。等一下带你们去船头上面的一个餐厅，那个餐厅也是美极了。这个小区呢在杭东方向，非常宁静的一个小区。这边也是自己家的小花园，从这里可以下去。好，看到我们船头的这个掌舵了吗？在这个方向，我们上去。我们现在要去到驾驶舱。驾驶舱也就是咱们的一个餐厅，从这里上去。这个我真的是很好奇啊，当初设计这个房子的人是怎么想出来的，把一个房子做成一个船的造型，这样子的一个设计理念。OK， 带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位于船头方向的一个餐厅啊。哇，非常有这种居家感。这边还有这个电视机，就相当于是在自己家的这个客厅一样的。这边可以招待客人。冰箱做饭的全部都带了，所以说如果说想来住个3天或者1个星期，这边都可以开火的，还可以有明火。那这边呢是卫生间，所以在餐厅的位置，大家可以在这边娱乐、喝酒、宴请朋友，也很方便啊，可以唱歌。现在不知道有没有弄好，这是有一个电视机，因为他们使用这些家具，真皮沙发，非常美丽。现在呢，带你们从船头的驾驶舱的位置往下看，180度的湖景。我现在想要做一下船长，来开一下船，看看我们这个船能不能开走。哇，想到了那个泰坦尼克号里面的那个船长啊，当初就是驾驶这一艘泰坦尼克号行驶在大海上，看它整个房子的造型，也是这种船的这种形状，是不是弧形的，很漂亮。刚刚呢，偶然遇到了2位住在这个社区的叔叔阿姨哦，来这边看，说他们路过这里很多次了，觉得这个房子太漂亮了，所以就怎么就穿进来？我说怎么突然来人了？他们听了一下我们的价格，就说哇塞，这个价格实在是太便宜了，很划算。到底怎么个划算？我们在视频结尾来给大家一起来算算账。现在呢，我要去船尾的位置，带你们去看一下船尾的主卧，走吧。这是餐厅的位置，从这边的门，每道门都可以出，我们从这里出去。这个门出去之后，我们就来到这个小桥这里啊，弯弯延延这个小桥呢，就是带着大家一起出到门口外面去，就是我们进来的地方。所以那个地方一上来呢，就是餐厅。好，我们现在要从这个船舱中间的楼顶上过去到另外一个次卧。这房子好特别，刚刚他们来就说哇，这个房子真好，都是这种4星级、5星级的酒店。那么一家人过来住这种房子实在是太划算了。旁边这家也很漂亮，但这家呢是私人住宅。对，这边看过去，好，到次卧去看，就是特别有那种船上的感觉啊。到房间里来，到房间之前，这里有个简单的一个洗手台，可以做饭，可以做早餐，所以不用到餐厅去也行。这个卧室很漂亮，进来之后就是一个简单的小客厅。那这边呢还有一个电视机。好，小客厅我们绕过来就是主卧，卧室的地方。这个装修非常好看，这个衣柜哇，好大一个。这些床品啊都是5星级的床品，所以是非常舒服的。我
们从这边去看一下，这边有个非常大的大阳台。刚刚朋友说，哇，这个纱的配色也很好看，我觉得也是，这个有点灰灰的颜色配起来，非常的有这个高级感。好，我们到外面，拉高一看，一个大阳台。外面呢就是整个小区的样子，这个小区非常大，也很宁静，绿化也很好。这个小区是清迈所有社区里面绿色植被最多的一个小区。好，整个房子呢我们已经看完了，现在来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房子的每晚的价格啊。它每天晚上的价格呢是在18000泰铢，这是普通的日子，那算下来呢就是3000出头一点点。如果说是在周末的话，就是2万泰铢，到了节假日的时候呢，就是25000泰铢一个晚上。那乍一听好像会觉得非常之贵啊，但是我们仔细来算一下这个账，我们知道在清迈这些4星级、5星级的酒店啊，它的一晚上的价格在3500泰铢起跳。那么你像香格里拉就不用说了，真的是非常贵。那差不多的4星级酒店呢，在3500、4000泰铢或者5000泰铢一晚上。那这样子的房间一个是3500，那我们以最低来讲就是700块，5个房间就是3500，就是17500泰铢。那这个房子一共算下来，平常的时候就是在18000泰铢，是不是差不多的价格？那如果你住到了4000泰铢一个房间的话，是不是又比这里更贵了？所以我在说，如果说大家是一家人出游，或者说是朋友们很多朋友一起出游的话，租这样子的别墅啊，住一个晚上其实是非常划算，而且体验感非常棒。你看有泳池，有私人的厨房，还有24小时的管家服务。哇，而且还有免费的机场的接机，我觉得这个体验感是比你去住一个一间一间的小房子来得更美更妙，是吧？所以这么算的话，一点都不贵。当然，你去拿那种几百泰铢一个晚上的房间来和这里比，我觉得是完全没有可比性的。那这样子的房源呢，一共可以入住10个人，就一天晚上您平均下来到每个人的消费其实就是才300多块钱，是不是很划算？现在的泰国的旅游季真的是在开始恢复了，越来越多的朋友们都来到清迈这边旅游，而且我发现最近的这些民宿的预订量，还有酒店的预订量都越来越高。像我们朋友这个民宿刚弄起来，但是他们在6月、7月份的这个预订量已经基本上是爆满的状况了。但是目前呢，因为是还不是到最旺的时候，还有一些房源在空出来。接下来呢，风儿要带大家去看另外一套，也是我们朋友的同一个公司下的一套民宿，走吧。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加关注哦。